不要吃，啊，我很好。你吃这个啦。不要吃了。黄一浩。会拖过来，不要跑！可以摸吗？敢摸吗？我要摸它屁股。啊，咦，好软哦！它好软哦！你喜欢人家摸你？啊，不要你！哎，它就是这么漂亮啊！它好大哦！是我们阳光上的关系。对。粉浆蛋饼，我看到网络上有人推说在全联看到的新东西，再来加一点葱，看我的百宝盒。那我要我的蛋，不，我蛋饼应该是要先煎蛋。算了，我也不知道，随便。啊，它蓬起来了。完蛋，它好像会粘锅。这是我水加太少，粉加太多。完蛋，要失败了。怎么这么难啊？不然我们就先失败嘛，再下一个。这是什么？鲔鱼玉米。啊，不看。辛苦你了，要这样子。那个水太多了，这样才有味道啊！嘟嘟嘟嘟，大家又来了。他说你要吃鲔鱼玉米罐头吗？好，我不要了。蛋饼应该是饼皮在外面嘛？对。对，但是我们可以反过来啊。这个饼皮，对啊，为什么永远不会凝固啊？生气了，给它开到最大。你可以当阿珍煮啊。没有，我们要吃脆皮粉浆蛋饼。哦，很有 feel 咯。OK， 炸一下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有 feel 了，有 feel 了。但你刚刚骂我，都是骂错了，他只是时间不够。谁骂？没有人骂你吧？那是不是？那是不是我成功的嘛？那是不是我成功？那是不是我成功？你不让我继续做，你是不是我成功？你火开到那个没火的那边，你要煮到你没有瓦斯啦，你才会煮到晚上8点。是没有，这没有啊，刚刚才没瓦斯，你说还有瓦斯？有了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有了。我的优格都要在旁边晾，这只是时间的问题嘛？你那边骂我，这是现实问题，这是现实问题。好像成功了哎，你可以再拍近一点。我待会要煎一个。没有，不行。哇，玉米还掉出来，哇！哦，还有酱油。没有撒的很漂亮，可以啦。你汤匙太小了。搞定没？我们也终于搞定了。我成功了。好难哦！你说那个蛋饼啊？怎么有只猫吗？怎么有只猫吗？好还可以给它吃鲔鱼吗？太突然了吧！但那个有调味过的，眨眼这突然出现一只猫猫兄弟，可以摸你吗？啊，可以摸好，粉浆蛋饼 ，Q Q 的，
可以耶，很像外面哎，我是特级厨师，那种古早味的。我当年可以再吃一个吗？可以。当年我也是玩成面飞面的男人，你做了什么吗？国士无双。罂粟面。哦，罂粟鲶鱼面的。好，好吃。好，我可以吃了吗？嗯。好，寻找兔兔之旅。对，蛮凉的。屁。我本来是在考虑这2区，我后来看人家介绍，这边比较没有风景，所以我们就选择飞鼠这一区。哇，超大的一个休息的地方，它这边可以坐。哇，你看那个山。哇，我们可能不够高，你看云都还在上面。不可能到这么高了，都看不到云海了。那可能还有2000呢。吃午餐，今天吃炒饭，益美鲑鱼炒饭跟黑猪肉汉堡。快！好可怕！差点又要吃地上美食。听说他很会那个，啊，汁跑出来了。今天有熟吧？没熟是说了，不是没熟吗？有吗？有啊。好有汁一点点。看点泡菜。那个是全年卖的卤牛腱。我觉得小汤匙很万用，可以弄果酱，又可以喂猫咪，又可以吃炒饭。喂过猫咪的，谢喽。慢慢吃。你们要睡午觉那你要干嘛？我在剪我的瑜伽影片，我累积了大概3个还是4个瑜伽影片都没有。哦，你要上传。你们那个等级有分什么零基础、初阶、中阶、高阶？有，它会标，那你都上的什么啊？我都上进阶班，我还在初阶。正常。一开始我那时候也是上了大概1年多的初阶，但我不是在那边上。我快要1年，我1年了，我就5月份1年。那我还是很烂。所以你会跑很多瑜伽教室吗？你就我不会，我就固定一个，因为我就找近的，太远的我去不了。没有教。碰球。哇，你也在丢铅球对。啊，还好，我在旁边看。就轻轻松松。哇塞，2个都轻轻松松。没有，我不轻松，我很害怕。他每次飞过来，我都超害怕的。对决。你好像手好痛哦。拍到了，然后也蛮痛的。你2位加油！你把它丢高一点。你不可以用全力哦。太高了。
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就跟你说接球很难，所以要玩的话也很难。会断铁。树枝组织回来烧柴。哎，还有花瓣，可以吗？可以可以，棉花的那一种。哎，这些都还不错哎，这些都不错。干燥，回去做干燥花。看着，太无趣了。啊，上面有虫虫，我跟你讲。走走。我记得有一区很漂亮。完蛋。还是很漂亮。它那个是水泥的。现在还弄那个弯，有没有？对啊，要加钱呢。你看那个顶楼全部都是弯，都要加钱。很漂亮。刚才Rosa入境的，他就是哦不行。继续变丢的影片。哇，没事。对啊，它好不像红酒哦。来点蚊香，黑色的蚊香搭配金色的蚊香。黑色的蚊香搭配黑色的把它开了蚊。香台，还不是搭配金色的？按下去推到底，推着。你在用什么？酱油膏。爆蓝点糕。他还是没学会怎么用比较好用。怎么讲？哎，嘿，我大概点刷了10次吧。我上次1次就成功哎。下面有一些树枝跟那个纸箱。哇，其实蛮饱满的。哎，你怎么自己偷吃？有熟吗？好，好吃吗？好。我也要吃一个。有很辣吗？不会，刚好。好吃哎！哎，我的牛肉忘记了。来打板去。感觉有一点，吃不出来。那它顶多就是大包而已。你沾那个酱油，这不是沾不沾的问题。你不要闻，你就不要闻，你一直闻就会觉得好像越闻越奇怪。不要闻。那我刚刚都吃了3片。
好，不要吃了，不要吃了，哦，不要吃了，那我很好啊。你吃这个啦，不要吃了，好，不要吃了，不要吃了，那我再吃，不要再吃了啦，那我真的觉得没有怎样啊。味道就不对了呗。你不要闻啊！这种程度的吃不出来，但是那就没关系啊。那就变质了啊！就在闻，这样它就变质了嘞，这样还是煎一下？煎一下就不会变质吗？没有啊，想说煎一下好像比较好吃。不然加点泡菜，变泡菜牛啊。反正泡菜也是发酵过的东西啊。不吵啦，还是给我发酵过的东西，看起来是有点样子。不是防爆了吗？没有，它会爆。那你那个防爆酒精膏，酒精膏是酒精膏而，且防爆的啊。不是啊，它那一罐自己的构造防爆，不是它在烧火柴的时候跟它无关，它那个刚刚2个多小时前就已经没了。烧掉了。黄银号，黄银号，黄银号，黄银号。这么可怕？对，戳爆它。这个音乐，戳出来。哦，哎，你像他已经有在教了，为什么棉花糖没有？放在中间的一起移开。开吗？对，哦，原来是这样。 3、2、1，喂，他是不是都在家里咬的？哪里？这个我不确定。这蒜头本啦。好吃，你看那边背光，嗯。烫哦。看你的影片。 3、2、1，哎，有了有了。好糖哦。那个融的很脆。露营还蛮增肥的，对，因为是吃啊，因为这一次然后坐着然后喝酒。是不是不要煎2面这样子，它才可以密合？在中间就是湿湿的，看。有一句，哇，好丑，它转变过。你的嘴角为什么永远都有东西啊？站比较远一点，你的舌头是舔不到的。那你快。
放这里。哎，你不要紧，我那边以为是你不要我在划船。我划船。我在划船。不好意思，他怎么突然躺下来睡觉了？他挖了一下，然后睡觉。怎么兔子咬猫咪啊？你反而追人家哎，这好小。它其他些鸟多。怎么是兔子猎捕猫咪？